小鱼酱黄豆，它可是朝鲜族家家必备的一道经典小菜，下酒下饭都靠它啦。洗净的黄豆啊，250克，咱们凉水下锅。为什么是凉水下锅呀？这个黄豆是生豆，所以把凉水进去了，自然泡一面熟了。开锅之后，咱们调小火，再煮20分钟就熟啊。咱们再把小鱼啊，怕有灰，咱们冲洗一下就行啊。咱们小鱼冲的时候啊，速度快点啊，不那样的话就蔫了。把水沥干，咱们首先调一个小鱼的汁儿，白糖2勺，2勺海鲜酱油啊，少许水，这样融化一些啊。咱们现在开始炒小鱼啦，首先放烤好的豆油，再放入细的葱丝爆香，放入刚才洗净的小鱼，炒的时候稍微发黄的话就熟了。兑好的汁儿现在倒入了啊。再稍微熬一熬吗？对，现在熬一熬啊。它入味儿呗。对，汁儿稍微1/3剩的时候，咱们放调料了啊。先放胡椒面，少许蒜末儿，少许放细辣椒丝儿，再少许放香油，最后放芝麻。炒好的咱们小鱼盛出别用。啊，这个黄豆快熟了，快熟的时候咱们放少许酱油，少许白糖，再煮5分钟就可以了。我是教朝鲜族美食的蔡姨，想学习的朋友们随时联系我。咱们这个黄豆都收汁了，收汁的时候咱们放调料了啊。咱们熟豆有放里了，葱丝儿、蒜末儿、香油。咱们这个炒的时候爆香，芝麻多给好吃，最后炒这个程度就行了。你看多美味呀！再放入咱们刚炒好的小鱼，小火翻炒一下，让它们味道融合在一起。小鱼酱黄豆完成了，喜欢的朋友们给蔡姨点赞关注一下吧。